老板，这是你家小黄鱼吗？我尝一下，挺酥挺脆的。是的呀，怎么了？听说你家的小黄鱼特别好吃，给我来点儿。还用不了这么多，待会找你啊。一包来半斤的，给你2大包。我再给你找来，找50给你，一包就是1盘的分量。要是怎么下单啊？下方有我的购物袋，我还给你包邮。